在就是说咳嗽的一个护理方面呢，其实呢是首先你要诊断它，就是说最好是要一个医生诊断一下他这个咳嗽是什么原因引起的啊。那通常来说的话呢，如果是一个非过敏性的，这个感染性的，那可以给他吃一点医生会给他处方抗生素，但是一般都是短期吃了。如果是一个支原体感染的，我们支原体是一个比较特别一点的感染的，那这种情况下呢，可能吃这个抗支原体的药呢，可能时间要长一点，比如可能吃到4到6周啊这样子。如果是一些不是感染的，多数是不是感染的，是一些非感染性的咳嗽，那是比如是一个过敏性咳嗽啊。那我刚才所说的一个像我刚才所说的，就避免过敏源，我说的那一堆吃的海鲜之类的，避免猫狗避免种一些花就是说会很香的一些会散发很多花粉的，不要玩毛公仔不要家里吃烟，避免这些在家里然后的话呢，在吃的方面给它多用一些清淡一点的可以，比如我们广东人呢，可以煲一些清淡方面的瘦肉汤用水果可以吃一点水果，但水果的话呢，就尽量不要从冰箱里面一拿出来的那些就马上吃那种呢，因为寒冷，我刚才说过了，寒冷是一个刺激的你可以在外面买一些新鲜的，或者你放在冰箱里面也可以，就把它拿出来放置一段时间，比如半个小时到1个小时，就是让它解冻了之后。在就恢复了室温的条件下再吃这是一个方面。还有的话呢，就是说平时呢，就是说要注意小孩子的一个穿衣有很多家长呢，就说觉得哎呀，我的小孩子咳多了，肯定是身体弱，就给他捂得严严实实的这也是不对，因为本身小孩子的那个新陈代谢比较旺盛，出汗也比较多给他捂得太实了也是不好，只是按照正常的给他穿衣就可以了如果出汗的话呢，记得给他擦汗，而且或者有条件的就勤换一下，就说衣服，因为衣服湿了之后，你风一吹它又可以是使到一个风一吹它一蒸发呢，这小孩子可以使到他得感冒这样子，你一感冒又来一个咳嗽了，就是那还有住方面的话呢，就刚才我所说的，就是勤换一下那些被子因为很多尘螨那些被褥床单枕头套这些刚才我说到了，可以放在阳光里面暴晒然后平时呢要加强运动，那运动呢也要说要循序渐进不要说一下子，因为有些家长呢，我在临床上面接触，平时不怎么运动一心血来潮就说去跑步，跑了他就说一下子是接受不了他又可能会很容易发烧又容易咳嗽了，就一个循序渐进的一个加量然后呢就是保证他一个充足的睡眠这个是很重要的充足的睡眠对于机体的一个修复然后他就说对于咳嗽的康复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条件就不要那么晚睡，而且睡之前呢，不要给他喝一些刺激性的可乐茶咖啡这一些东西然后的话呢，就是说如果确实是他晚上起来咳了，那就给他多拍背排痰中医方面的话呢，可以捏一下脊就是说就是脊柱的脊啦，就是说他捏一下脊，就是说对一个穴位的按摩可能也有一定的促进作用。